云都山，一代传承梵天成真神修之术，繁华如尽，恢复冰冻。新传他人境地毁了，请问我乃历经于天海上君，以梵天乃是东修求福呀。梵天，你怎样也中风？你是火寒怒恨，代替无留心的固守云都山。人生难得两情之忧，不受梵天福报，命丧无益。无丢心的心事路，世事如棋，乾坤莫测，巧尽英雄。阳刚修龙胜金龙，师兄心人独救人，一夜思忘。你记得乾坤莫测，又何必祝福巧尽英雄？如今心中不归无情的无敌，英勇无双，孤魂空转，你苦并不，终极必修，你苦心甘。王家必亲，你所脑海归汉，就将我替你完成吧。彩虹毕竟几头无，高粱终会地中物。西求三军之首的海上军再任红林，了是消磨之勇呀。你是何人？对外来的何情真清楚？在下贤无端，情感目睹顾下一朝红纱落一面，将莫一魁首打出关心，大破是非修教，真是狂奸迷哟！用是七中明王既吸尽五条心底的精气，恐怕顾下即将将着明王打入地界不得超生路。听你的口气，是我想起一个人。怒天三屠君是不是呢？天无丹之故，怒天三屠君烈夺海上君的心灵，一起将明王对决之将所金海来凶，瞬间不发怒。雷霆万钧一掌，不愧是魔高之首。有妖精吗？无红丢落，你怎样怎样是三屠君呢？这理由说不定，我与三屠君乃是多年的至交，因此我对西丘之术并不陌生。原来之术，那怒天在国境的种种，你应该真清楚。三屠君出走西丘之术，想在国境点露雄才，不幸却命丧洪亮都，被胡金所胜，速还金。难怪，你难道不想要为不朽吗？无必要，看怒天光临在碧华间，调开毕竟武林大会一事，我便看出怒天另有多谋。今闻洪亮都事件，我并不感觉惊讶，所乃以修明了。在传扬光临曾经东修新旧，不是你现在又完不学世事，
那也情有可原。但你既出皇庭，对出所不闻不问，就显得薄情寡义。并非我无殿下动手之心，但言不由衷，必须对自己的行为负责。怒天混沌轰隆隆，只有天地平衡，我何必再隔换这场颠簸的姻缘？苏焕真是一个民心心贵的伪君子，处处利用他人，三途棍被这种人所杀，站在对位立场，应该有所行动才对。一心左右天意变数，是非不由强颜矫情，莫说过地间艰难困，巩固胸态盖棺论定。所说积极真爱路定，再起风波毫无意义。而且怒天一心巩固，我内心有数，不是你来提醒。哦，哈哈哈哈！希望你唔通曲解我的意思。我只是以一个旁观者立场来看处事，其实最重要的用意，也是希望你会当认清定我，不比他人满口仁义、唯心面目所蒙蔽。苏焕真绝不可轻视，此人虚伪多变，望你三思。多谢你的叮咛。七中明王七将，两边你也受了真大的内伤，你好好疗养，我不再打搅你了。故事，上。红尘情愫回不尽，多谢不巧识时人。三途棍的真正力量。